为什么玻璃会烧得乌漆嘛黑？转眼又到了秋冬季，户外的夜晚少不了火焰。很多兄弟们喜欢氛围感超棒的柴火，有的兄弟们用起来玻璃会烧得乌漆嘛黑。到底是这个玻璃的质量问题，还是其他的原因呢？其实这个是有使用方法的，因为内部燃烧温度不够，所以玻璃会黑。有2种解决方法。第一呢，可以直接上喷枪，就这样移动的去烧，用不了多久，内部的温度上来，玻璃慢慢就透亮了。第2种方法呢，把底下的灰盘拉开一点，让它充分的进气，炉子里面充分燃烧，玻璃慢慢就不黑了。这波治愈的小火焰，在户外和女朋友一起去听音乐，是不是超级有氛围感？